陈柏宇，我跟我妈说，反正现在是夏天，傍晚的话好像是到晚上六点半。因为现在是夏天，天黑的话有可能会到晚上七点。陈柏宇有的，像我上次的身高就是179点多，而且现在我已经180了。陈柏宇，我应该有长高，现在的身高我已经180了。陈柏宇有的大部分男生的外国人有的身高也不止190，而且有200公分哎。陈柏宇像说到男生的外国人很多的身高有可能不止190，有200公分以上。是220。陈柏宇有的听我妈说，我现在的身高不是179，我现在的身高是180了，而且是听我妈说的。听我妈说，我现在的身高已经不是179了，已经是180了。陈柏宇，你应该是152或是153。而且说我们要看企鹅。把那个红茶用压的。
通过这样子，我们就赶快去看企鹅，因为看企鹅也是最美的地方。声波快要4:20了，赶快去看企鹅。刚好趁有时间的时候，就可以赶快走去看企鹅。声波，而且现在快要到了，就说来。声波，而且趁现在有时间的话，我们就有赶快来看企鹅。企鹅馆快要到了，等一下，木栅东门有的刚刚听广播说到5点关门。